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请看《感应篇》第94节。贪慕有财，欺罔其上，造作恶果，忏悔明人。这个小组里面主家非常清楚，此处无言或贪，分灭无体或魔，思想中立其纪念人心之大节，今夜以贪慕之故，在梦想心者安在？强令一时富贵，多结玄奘破败，子孙拢背矣。这款代志呢？在现代社会，可以说是非常普遍。昨三中廖技师来看我，讲到最近台湾的社会状况，甲我讲，比起摩西第41集，对于世纪末的一个统计的数字，主要是美国青少年伊讲有过之而不及，对这句话咱就会感觉到啊，末日确实无远咯。伊最近大量的印上百个计，伊讲已经印了600,000册。台湾2100,000人，600,000册，百个计，是毋是会产生效果呢？嘛只是真人事而听天命咯。所以我甲伊讲，李老师在往生前一天的下晡，伊甲学生讲，这个世间大乱，就是佛菩萨、神仙降世，拢无救了。伊讲唯一的一条生路，就是念佛求生净土。我现在愈想，李老师的话愈真实啊！啊，搁想着
明秀法师甲咱团队消息，把朝鲜的山神，然后透露消息，天上无安全啦、啊，地上也袂当大。想来想去，也是西方极乐世界啊较好啊。这消息绝对是不平凡啊，伫我来甲看，这是诸佛如来大慈大悲的示现。六道凡夫原本烦恼就真重，咱伫《别法明文》内面看到，善心数只有十一个，恶心数啊有26个。恶心所的力量远远超过善心所，所以果性显现。罗马重视道学，尤其重视儿童的教学。善的理念啊，善的行为啊，一定要对细汉的培养，中国教育四种胎教啊，对于囡仔教育，什么时候开始呢？母亲有心的时阵就开始咯，用心良苦啊！目的何在呢？咱现在真明白咯，目的是需求社会上好啊。众生和睦相处，平等对待，互相尊重，互助合作，小看有受过圣贤教育的人，知影讲下句为人啊，所以社会的事才会当维系几千年啊。每一个时代，国家的领导人，社会上知识人人拢嘛重视教育，所以教育工作就亲像好体的风范共款啦。就看无谨慎，这个步伐就会放弃了，大水就会成灾啊。
无办法通救啊！因啊，你伫这时代真不幸，咱啊无重视啊，这个体防，无用心去防范。伦理的教育、道德的教育、人和人的关系，全面啊，拢无去了。咱掀开《感应篇》，《感应篇》内面所讲的仙呐，伫现代社会。真恶看到了，感应篇内面所讲的恶，在这个社会是普遍，而且加速度在咧蔓延，增长。我甲咱讲咧，一步随着进步转呐。并不是人心，是社会大众的思想、见解、行为、著作。那讲这一切拢不善，就是佛的经常常常讲的啊，我做恶事啊。今仔日做恶到个极点咯，天灾人祸是古布，这个古布。要安怎会当避免呢？但冷静思维，几乎是无可能啊！在这个时阵，要安怎呢？咱实在无能力去帮助别人。我倒转来，爱知影救家己啊！救家己，只有深信切愿。即句佛号，离了时中，唔通间断。真正爱放下身心世界，一心向佛，一心向阿弥陀佛，这是自救之道啊！天目山接受评级书，最近送我一个录像带来，甲我讲，伊家己学佛这几年。亲切的感应，其中有一条是讲因的老爸，附在伊细汉囝的身上，
甲大将讲地角的恐怖啊！伊非常的好运，有这说明这个孝顺的女儿。认真努力伫咧修学，扶持正法，用这个功德，伊才会当对地界超生啊，有伫个细汉后生的身躯咧。用这段公案啊、姻缘啊，甲咱讲出来，劝因查某囝，哎，将这个事实多多的甲世人讲啊，劝勉世人转恶修善，回头是岸啊。以往人牛痴蒙昧，做作真多恶业，只要这一口气无断，回头也过会富。这是《大乘经》里面，特别是《观无量寿佛经》，佛甲咱讲啊，真正清楚。嘛，古出真侪例啊！佛陀在世时阵，阿舍世王做五业十恶罪，咱啊回想，咱这一生就是讲做作真侪罪业。也无亲像阿舍世王遐尼啊严重，佛在经典内面甲咱讲呢，阿舍世王临终的时阵忏悔，知影家己一生。都唔对了，回心转意啊，痛改前非，念佛往生，伊如愿达到了。佛在经上甲咱讲呀。伊是上品众生，我读到这段经文，非常的着惊。我着惊呀，唔是别项的代志，我业是恶，忏悔往生，我相信。我袂惊，但是品味啊，竟然有遮悬，这是乎我想袂到的。所以我就了解，求生西方是有两种的方式。一种是咱平常分修，依照经论的教训，老老实实依教奉行，积累功德。
有愿望生。另外一种就是做作罪业，临终忏悔往生。这两个方式啊，忏悔的功德啊，不可思议。咱绝对啊，唔通轻视，也都是讲，咱看到一寡做作罪业的人，唔通甲轻慢。咱那是六眼凡夫啊，咱看袂到，伊那伫临终。真是忏悔，可能以往生的品位也伫我顶面，这是啊，真正有可能啊。咱哪会当去轻慢别人呢？所以学佛最重要，伫咧处事待人接物的当中。处处谦虚忍让，处处尊重别人，对家己绝对是有利益。这是咱应当要学习的。三中廖基师道场有几拜动手，每天用百个偈来反省，检点家己这一天当中的故事，忏悔改过。这是学了凡四分，从了凡四分，都是到家己生活兴起之中，这个修行法真有效果。但是一定要持之以恒啊！这会也有效果啊！无恒心、无耐心，这在佛法内面讲，这是啊不好之相啊！也就是讲无福报啊，福报非常的浅薄啊。这款人就是讲法官想修行，也是打工伫咧作业。咱真客观的来个观察，绝对啊，不是来只有参明，因为前途一片黑暗嘛，难免会去三途啊。这是家己未当奋发，未当克服家己，
受气。什么是真正有福的人呢？我你所讲的就是亚弥卢基管理台林这个人有福报，对家己也严格，这靠家己的烦恼习气啊。如果烦恼习气重，业障深重，孤在家人呢，用拜佛啦、忏悔的修学方法，这个方法有效啊。蔓延放下，每天礼佛三千拜，我能用这种方法三年啊，业障消除，智慧现前的四果拢是啊。我伫初学佛的时阵，忏悔法师教我这个方法。迄个时阵，我甲伊到定珠猫棚，伊老大人每天拜佛三百拜，伊拜的速度真慢。我伫个猫棚内面每天是拜八百拜。我带五个半日，阮茅棚内面有一位达宗法师，东北人，伊每天拜1200拜。阮拜佛的时间分做三拜，早起、3点起来。拜佛啦，拜到5点，2小时，中昼吃到饱了后，经行转来了后，拜佛拜1点钟，暗时吃饭饱了后，6点。拜到8点，山顶9点啊，就休困了。9点休困，2点就起来。生活非常有规律啊，所以住在山顶啊，确实会当铲除业障啊。知影一个方法，只要会当坚持袂变，这个人就有福报了。这个人一生啊，就会走向成功之道啊，解脱之道啊。所以咱读《感应篇》，这是啊，印光大师教导咱。用这本册咧，每天来反省检点。那讲咱家己啊，常常犯着这个恶业咧，家己心内就真清楚，一定会对地干噶。那讲是惊去地干真艰苦，赶紧回头。今天的时间到了，咱就讲到这里。